他就正在抓 lobster， 你看一只一只啊。那个笼子就是，然后他刚好抓起来。当地的 fisherman 呢？我们要坐小船回去我们的大船了。哦，你看那个笼子里面都是。我们今天吃的就是很捞啊。拜拜啦！那远远的地方是本来是涨潮的时候全部盖起来，现在的陆地都露出来了，对啊，漂亮。要回我们的大船了。哦，那都是 fisherman 呢，一条一条都是。上面那个有个 buoy 啊，那就是他们的笼，那个笼子就放在那个一个一个的球下面，他们有颜色，然后不同的 fisherman 他们的颜色，他们的 boat 要跟那个颜色要 match 才可以捞啊，要不然他要避免那个是捞到不一样的人的，他那个颜色还要去注册。不能随便就是释放笼子在里面。那边有那些景观船，分 boat。拜拜。